又到了每年手機新平台密集发布的时间了啊！从今天開始，會有各種重磅手機芯片接踵而至，而我手上這位就是這波打頭陣的全新 SoC， 來自小米的玄界 O3啊！沒錯，玄界跳過了 O2，直接拿出了 O3。它選在這個時間點發布，就是為了直接正面硬剛今年各家的正代旗艦。那它相較於玄界 O1提升有多大呢？其實我們已經拿這張玄界 O3的開發版提前測過了它的能效。我得說這次小米是真的憋了個大的啊！這顆 O3確實是有點強。那到底是怎麼回事呢？且聽我們慢慢分析吧。那強調的是呢，我們這次測試的是玄界 O3的開發版，而不是最終搭載玄界 O3的量產手機啊。所以這次的測試結果僅供參考。那未來呢，在量產產品上市之後，我們還會買回来再複測一下零售機啊。那小米的玄界芯片，相信我們這個頻道的觀眾應該已經不陌生了吧？那去年呢，我們就測試了初代的玄界 O1芯片啊，表現可以說是遠超預期。它在用着與發哥9004相同的處理器架構和工藝的情況下，憑借着優秀的後端設計，居然強出了超過一整代的能效。當時我們的視頻發出來，還有不少同学不信啊。有說這個發哥代工的啊，有說買的什麼 ARM 全套方案的，結果呢，半年之後，高通815和發哥9005一出來，大家才發現啊，怎麼大家都在擠牙膏啊？這個後出的9005還沒幹翻先出的 O1啊，更別說815這個中核啊，也還是和用着老架構的 O1半斤八兩啊，這可都是零售機測出來的結果啊。那這下大家終於意識到這個 O1的含金量了。那時隔1年半啊，玄界團隊再次發力了，終於是把新一代的玄界 O3擺到了我們的面前啊。那我們肯定要先給它磨開，看看裡面是個啥啊。那這個呢，就是玄界 O3的 Die Shot 了。它給我的第一印象就是面積是真夠大的，在沒有集成基帶的前提下，這顆處理器還是超過了130平方毫米啊。那這個已經比集成了基帶的高通驍龍815的面積還大了。至於同樣集成基帶的天玑9005。那我們把 O1和 O3的 Die Shot 放在一起，你會發現各個功能區之間的間隙明顯小了很多，好像沒什麼空間浪費，對吧？那因為這次玄界引入了金屬層優化，顯著縮小了模塊間的勾道，大幅提升了 SoC 的集成度。雖然工藝依然是台積電的 N3P 節點，並沒有上這個 N2 2納米，但是呢，芯片布局還是壓縮的更密了。這才塞進去了這麼多的東西啊！那我們來看看這個玄界 O3具體是個什麼規格吧。它 CPU 部分呢，使用的是 ARM C1 家族的3種核心，也就是天玑9005的同款架構，10顆 CPU， 但不像 O1那樣有湊數小核啊，而是用了2顆 C1 Ultra 超大核、4顆 C1 Premium 大核和4顆 C1 Pro 中核的3重級設計。這個堆料實在是夠暴力的。O3這顆 CPU 規模之龐大，應該是目前手機 CPU 之最了。據我們所知，今年大概也不會有其他手機 SoC 在 CPU 上這樣堆料了。那 O3的緩存給的也不少啊，除了每顆核心足量的 L2， 所有核心共享16兆 L3 以外，前代 O1 缺失的 SLC 緩存這次也給補上了，而且給了16兆啊，這個是比天玑9005和815都要大得多的。那比它的 CPU 更嚇人的是它的 GPU， 就是這一塊啊，你看它這個面積就很嚇人，对吧？32.754平方毫米。整個移動端只有三星的 Exynos 2600的 GPU 可以和它相提並論。那和使用老架構的 CPU 不同的是，玄界在 O3的 GPU 上首發了 ARM 全新一代的馬力 G2 Ultra 架構，規模上比 CPU 還要豪橫啊，整整堆了16顆 GPU 核心，這也太嚇人了。那這顆 G2 Ultra GPU 呢，你可以看到它有2種不一樣的大小。因為 G2 這一代的一個大改進就是像英偉達那樣加入了 Tensor Core， 那 ARM 這邊呢叫做 NX 單元，用來做 AI 超分和真生成啊。像 O3 的16顆 GPU 核心裡面呢，有8顆就搭載了這個 NX 單元。NX 這個東西呢，上面跑着新的像 NSS 超分還有 NF-RU 真生成技術這些。那我們之後呢會單獨做視頻來給大家聊聊。那今天这些视頻我們還是聚焦在玄界 O3的整體表現上吧。那除了 CPU 和 GPU 之外，玄界 O3也有一顆相當龐大的自研4核 NPU 啊。那每個核心有一組 Tensor 單元和2組 Vector 單元，以及1兆的 L1 緩存，4個核心總共8兆 L2 緩存。那這顆 NPU 在 Int4 下算力可以做到高達200 TOPS。還有一點玄界 O3是同時支持 LPDDR5 插內存和 LPDDR6 內存的。
那今年新推出的 LPDDR6 内存呢，虽然價格很貴，但性能確實非常強。因為 LPDDR6 有每通道24位的規格，那這個比 LPDDR5 差每通道16位的情況下，同頻情況下呢，可以提升50%的帶寬啊。那這次我們測試的這顆玄界 O3 開發版就是搭載了96位的 LPDDR6 10667內存的版本，等效內存帶寬高達113.8GB 每秒啊，這也是目前手機 SoC 裡內存帶寬最高的一顆了。那這對於它規模巨大的 GPU 來說是個非常好的消息。那唯獨可惜的是呢，玄界 O3 依然使用了傳統的 POP 封裝啊，並沒有使用像 HPB 啊那種增強散熱的新封裝啊。那這個呢可能是唯一的一個小遺憾。那既然 O3 和天玑9500使用了相同架構的 CPU 核心 ，L2 緩存大小也一樣，甚至工藝都同樣是台積電 N3P 啊，這個就不得不讓我很想把它倆放在一起对比一下了。那只從長相上來看，玄界的核心和聯發科風格上就完全不同。那從面積上來看呢 ，O3 這個 C1 Ultra 單核3.068平方毫米，而天玑9500呢則是3.26平方毫米。這 O3 的超大核啊，在核心面積更小的同時，頻率還比發科高了一檔，有點意思啊。玄界團隊的這個後端實現水平還是很有說法的。那對比 O3 和天玑9500的 C1 Premium 大核呢，電路布局同樣差別比較大，核心面積略大。那來到中核啊，那玄界 O3 的 C1 Pro 也給到了1兆的 L2 緩存，但是它的面積居然比512K L2 緩存的天玑9500的 C1 Pro 更小啊。最高頻率3.15吉赫，也明顯比天玑9500的 C1 Pro 來得更高。之前玄界 O1 的 A725 中核就給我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那這次 O3 的 C1 Pro 從面積優化上，你已經能看得出來這後端設計的功力了。我很期待待會兒能效測試，它還會不會給我們帶來一些驚喜啊？那簡單和我一起看過了這個玄界 O3 的 Die Shot 啊，那這次小米在 TSMC 提供的標準 Cell 以外，額外定制了2400餘個定制 Cell。那你可以把 Cells 理解為半導體領域的積木啊。那我們常說的什麼密度庫呀、什麼高性能庫啊，就是指這一系列的這些積木。而 Cells 的組合和搭配就是後端設計的職責所在。那關於這一點啊，我們的老朋友 Kernel 還會做更深一步的分析。那麼接下來我們就直接進入玄界 O3 的能效實測吧。那麼咱們先來測試一下行業標準 Spec CPU。從這期節目開始，我們的 Spec 單核能效曲線將引入全新的 Spec CPU 2026来測試。作為時隔9年發布的全新測試套件 ，Spec CPU 2026負載進一步變高，編程語言標準從過去的 C99、C++03、Fortran 2003統一升級為 C18、C++17、Fortran 2018，還新增了一系列新的側向啊。那接下來我們針對各家的手機 SoC 都將使用 Spec CPU 2026的測試成績作為性能、能效和 IPC 的衡量標準。與此同時，我們也統一換用了新的電源設備，降低壓降，更準確的測試功耗。那我們最近呢也已經用新電源跑完了這2年各種 SoC 的 Spec 26測試啊，方便接下來對比。那要再次提醒各位的是，這次我們測的並不是搭載玄界 O3 的成品手機，而是開發版。那這個其實和工程機差不多性質啊，所以測試成績不一定能代表最終搭載 O3 產品的表現。那未來呢，我們會買來零售機再給大家複測一下。好了，直接拉出 Spec 2026的 CPU 單核能效曲線。先來看看 O3 這2顆 C1 Ultra 超大核。你還別說啊，它確實是非常強，在目前已經推出的安卓各家 SoC 裡輕鬆拔得頭籌，只和蘋果 A19 Pro 的超大核比稍差一點。那 O3 這顆 C1 Ultra 在整數測試裡和815超大核的差距或許還比較有限，但到了更吃內存和緩存性能的浮點測試裡，它比起815和天玑9500真的就要強出非常多了。同樣的工藝，同樣的 IP 核，O3 這顆 C1 Ultra 的能效比天玑9500真的是強出了一個次元呢。它面積甚至還比9500裡的 C1 Ultra 更小。哇，這個後端水平上的差距確實不是一點半點啊！我現在就特別想知道，今年天玑9600的超大核還能不能扳回一城呢？再来看看玄界 O3 的 C1 Premium 大核。之前首发天玑9500的時候，我們就聊到過 ，C1 Premium 其實是一顆精簡版的 C1 Ultra 核心。你們應該還記得啊，天玑9500的 C1 Premium 能效談不上好，往上不如用超大核，往下不如用中核，3種核心根本衔接不上。我們當時就一度感嘆啊，這麼拉的大核有存在的必要嗎？結果玄界 O3 上這個 C1 Premium 倒是和天玑9500有着天壤之別啊！不管是整數還是浮點的能效表現都非常優秀，而且你看曲線啊，它確實和 Ultra 超大核形成了互補。因為 O3 這顆超大核啊，也延續了 O1 時代的傳統，它只跑在2.2G 赫以上，也就是說拿來應對瞬發性能啊。
那低于2.2G 赫的需求呢，干脆它就不用超大核跑，那这也不是它擅长的能效区间。这个时候呢 ，Premium 大核明显更强，就可以接力上了。再往下更低的性能段 ，C1 Pro 的中核又要来得更优，又可以把任务交给中核，反正总有一款核心适合你啊。这才是配置多种核心的意义所在。那么说到中核呢，又要好好唠一唠它这颗 C1 Pro 了。玄界 O1 当时最惊豔的就是它的 A725 核心，而 C1 Pro 就是延续自 A7XX， 那自然啊也是我最期待的。果然啊 ，O3 这個中核能效的表現再次證明了玄界設計能力的優秀。要知道啊，9500和815的中核能效，甚至都還沒幹掉玄界 O1上的 A725 核心。那 O3 這顆 C1 Pro 更是和他們拉開了巨大的代差。更高的頻率加上1兆的2級緩存，讓這顆 C1 Pro 的核心峰值性能大幅超過了天玑9500的 C1 Pro。而要達到天玑9500裡 C1 Pro 的峰值性能 ，O3 這顆 C1 Pro 只要1半的功耗就夠了。這顆中核的表現，即便是面對蘋果的 A19 Pro 異核啊，也是絲毫不遜。要知道 A19 Pro 這代的異核也是有非常大的提升的，玄界 O3 的實力可見一斑啊！不知道等今年各家的芯片都拿出來之後 ，O3 這顆中核還能不能一戰呢？那總結一下 Spec 2026的單核能效表現啊，玄界 O3 雖然用的是前代 ARM 的 IP 核，但是最終的表現是非常驚豔的。和天玑9500相同的架構、相同的工藝，能效卻直接拉出了代差。現在這個是開發版的成績啊，那我不知道實際量產機是不是還有如此誇張的能效，但就我們最近複測零售機玄界 O1 的表現來看，我對 O3 的時機也還是很有信心的。那這就等我們買到以後再來和大家一起分享吧。那優秀的 CPU 能效，除了核心本身的設計以外呢，也離不開優秀的內存與緩存表現。我們實測了它各個核心的內存與緩存延遲曲線，其中超大核在128兆深度下的延遲僅為85納秒。這不僅比天玑9500和815更強啊，也要比蘋果的 A19 Pro 更強。而且它的 C1 Premium 核心和 C1 Pro 的核心延遲表現也足夠低啊，甚至於 O3 的 C1 Pro 中核內存延遲比天玑9500的 C1 Ultra 超大核還要低啊。這一點比起曾經的玄界 O1也可以說是有了巨大的進步。除了在靜態狀態下的延遲表現優秀，這次小米玄界還特別優化了在有負載情況下的動態內存延遲表現。因為真實應用當中極少有 SOC 徹底閒置的理想情況，我們設計了一個測試，測試一個超大核的內存延遲，並讓其他核心跑內存帶寬測試，來拉高整體負載。那看看在這種情況下大家的延遲表現如何？那最終呢，玄界 O3 在256兆的內存深度下跑出了180納秒左右的延遲，這個比 A19 Pro 的200納秒左右更低啊，比 O1 以及安卓陣營的其他 SOC 那是強非常多。那這個可以證明，在有負載的情況下，玄界 O3 的延遲控制表現確實很優秀。而在核心延遲方面，玄界 O3 同樣表現不錯，所有核心的核心延遲均低於80納秒。這個表現，即便是放在目前所有移動端處理器裡面，也是非常優秀的水平。好了，我們看完了每顆核心還有內存與緩存的改進，是不是咱們該這個賽博鬥一下蛐蛐了？測一下多核了啊！有這麼強的 CPU 核心，2+4+4的規模也是前所未見。那玄界 O3 的多核性能是自然沒有任何差的理由啊！所以我們還是掏出 Geekbench 6，直接放出能效曲線。哇 ，O3 這個多核實在是太強了。雖然我一直說峰值性能沒什麼鳥用啊，但當我看到玄界 O3 跑出多核15000多分的成績的時候，還是被嚇了一跳。這已經是蘋果 M4 級別的多核性能了。當然，10顆核心真的全滿載，功耗也挺嚇人的，20瓦呀，這完全是輕薄本處理器的水平了。但我們就算不說峰值成績 ，O3 的全功耗段能效也都非常不錯。它跑815峰值的12000分時，功耗還不到815的一半。中低頻的能效更是不遜於蘋果的 A19 Pro。巨大的 CPU 規模加上每顆核心優秀的能效，這個 CPU 多核真的是無敵了。如果是和 O1 比的話，那 O3 確實已經提升了至少2代的能效了。甚至啊，我都已經開始擔心，今年各家的2納米旗艦出來，真的能打贏 O3 這個3納米芯片嗎？這 CPU 的能效這麼好，那麼玄界 O3 這個狠狠堆料的全新 GPU 是不是也這麼強呢？好，我們就直接拉出 Sunny Mark SNL 的 GPU 能效曲線。我的天哪！ O3 這顆 GPU 的峰值成績已經跑到了4700分以上，而且這個峰值功耗幾乎和天玑9500差不多呀！這是個什麼概念啊？我給你們一些參考。筆記本端 Lunar Lake 的 SNL 成績大概3200多分，蘋果呢 M5 大概5000分出頭，Panther Lake 的12差異核顯也就6200多分，台式機的老將 10606G 大概4000分出頭。換句話說，這顆 GPU 的峰值成績已經超過了 10606G，接近蘋果 M5 的水平。
這對於手機 SoC 來說真的非常誇張啊！而且這顆 GPU 它不僅僅是峰值性能强，它整体的能效表现也非常讓人印象深刻。在4.5瓦下就可以跑出2500分啊，那这个已经比玄界 O1 的峰值成绩還高了。只有在低功耗場景才會被 A19 Pro 追進啊，但它依然是全程問鼎了 GPU 能效的桂冠。O3 這顆又大又新的 GPU 表現是真的很給力啊！那這次玄界 O3 的開發版整體測下來，給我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當我知道玄界直接跳過了 O2啊，直接去開發 O3是為了正面硬剛高通和聯發科的新旗艦時，我其實是捏了一把汗的。畢竟對手今年都要換台積電 N2 工藝了，而小米用的還是 N3P 工藝，工藝已經差了一代 ，CPU 架構又老了一代，可以說各種 debuff 都疊滿了。然而，最終測出來，玄界 O3 的表現完全超出了我的意料。瘋狂堆料加上優秀的設計能力，帶了一顆能效非常離譜的超強 SoC。這玩意兒吊打市面上那些旗艦啊，真的是一點問題都沒有。那唯一現在還有懸念的就是，今年新的這些旗艦 SoC，它能打得過嗎？2納米時代，各家手機芯片究竟鹿死誰手？大戰已經拉開帷幕，接下來1個月的時間，就讓我們一起來看看各家的底牌吧。以上就是本期節目的全部內容了。我們重新複測這麼多處理器的能效，花了很多時間啊，真的非常不容易。希望大家能給我們一個3連，多支持我們一下。我們下期節目再見了。